今日空闲，正好到友人相赠的雪山古茗，不知可否寻君共饮一盏？清幽谷，恭候。我凭借这清幽谷鼎盛的妖气，都无法压制噬神花，这东西着实可怖。组织所创，你如何出得来？这还得谢谢你那宝贝侄啊，要不是他，本尊还得再费些心力。红毅，莫非你引着红毅入了九渊，再附着在他身上离开？不对，这是神花，是为了夺红毅的身体。不错，200年过去了，你倒还算得上机敏。你休要打我侄儿的主意。金陵，200年了，你还不知悔悟？这噬神花再度现世，杀戮必将不断。你我私怨事小，三界安危事大，你纵要寻仇，今日便可了结你我恩怨，莫要在兴风作浪，引我同族生灵涂炭。既然你们这般厌弃我，我就让这三界与我共入魔道。我们的恩怨可没这么快就了结。你这副身体比那小狐狸有用多了，接下来我便用这副身体一点一点毁掉你所有爱的东西。你妄想！仙妖两界法力超然的仙君很多，很快就会发现魔的痕迹，林墨也不会被你蒙蔽。哼，就凭你们？至于林墨被蒙蔽与否，你都看不到。也许他知道是我，会更开心呢。你休想！我狐族生来高贵，死亦如此。就算毁了我这身体，也不会让你卑劣的手段得逞。卑劣？这三界只有弱者才卑劣。Thank you.
阿若，